早上我上市场捡漏去了，卖鱼那老小着急回家打麻将，这一兜子10块钱给我了。在那儿我也看不出来多少啊，回家一到，感觉那小鱼得有100-200条。我哥收拾2个来小时都要掉眼泪了，还整贼腥，拿白酒胡椒面洗的手。后来不由得发出一句感慨，他说给那鱼洗白这个工作太难了。完这些鱼，来点上豆瓣酱，直接给我奶做了一盘酱焖小杂鱼。然后年底了，单位分了不少肉，我把骨棒排骨挑出来了，给我奶做酱骨棒和铁锅炖。今天正好发一下这2个酱料啊，年饭可以安排一下子。要不你过年回家躺着啥也不干，跟个蛆似的，你妈用不了大年初一就得给你撵出去。这个是酱骨棒的料啊，这是一个非常基础的酱料。这些料我酱了4块骨棒。然后你们要记住一个事儿，就教程类的视频看的是料不是量，因为像颜色和口味是要根据你的硬件来调整的。文中提到的硬件大概指的是这几样东西啊。然后这是个非常基础的酱料。铁锅炖的料呢，因为水比较多，再加点盐就可以了。然后像酱焖鱼啊、鱼子这样有点腥的呢，再倒一口白酒就可以了。那酱料嘛，酱还是挺关键的。我在家用的是这个醋慢铝，这个其实我不说，你在超市买的也基本都是它。它是90天足期发酵的原酿酱，没有添加剂，酱香味也浓。然后这甜面酱呢，可以做个京酱肉丝，辣椒酱稍微调调味儿就可以做部队火锅。我就寻思今年年夜饭来个辣火锅，这红彤彤的还冒热气儿，一家人吃着多舒服呀。完我奶说，只要桌上有那啥，别的菜你爱啥啥。来吧，尝鸭了，酱鱼、碧虾、松米、铁排鸡、白菜、犀牛羹、墨子、酱蛋、酱骨。完今天上我奶奶吃饭，我看我奶手腕也贴高呀，我说你这怎么赶时髦啊？我奶说不是，在家洗线衣劲儿使大了，手拧了一下。他说就赖你，穿背心儿呗，穿什么线衣，冷点能咋的呀？今天更新几个速成菜，看起来不简单，但其实很简单。趴被窝里偷摸学，过年惊艳一下全家啊！先来一个红酒炖牛肉，焯好水，牛肉下点油，下点姜，炒1-2分钟，然后下胡萝卜、洋葱块，简单扒拉扒拉，1小勺的番茄酱，糖盐、黑胡椒碎，炒个底味，放一个切块的柿子和1块黄油，再来大半瓶红酒，珐琅锅炖2小时。出锅之前调着咸淡就完事儿了。红酒选便宜的就行。我这好像是参加我老丈人婚礼顺回来的。再来个椒盐皮皮虾，把扎手地方都搅去，然后撒点玉米淀粉，抖成这个样就行。等油冒烟了，下锅炸1-2分钟，熟了就捞出来，然后让油再烧冒烟，再炸30秒，留非常少的油炒青椒油葱末，把皮皮虾倒回来，就撒很多的椒盐就完事儿了。然后我二大爷最近有几颗牙情况不太乐观，可能不行了，我给来了一个口沫汤，还做了一个蒜蓉龙利鱼。但这菜吧，简单是简单，但有个毛病，就是他妈费饭的。来吧，酱鸭了，佛墙、大闸、粑饭、红甲、爆肉、烤鳗、蒜蓉、剁鱼、魔汤、深粥、红牛、胶皮。完，今天这不都速成菜吗？吃饭也早。我奶说多长时间都没捞着玩了，咱们抓紧娱乐娱乐。你不吱声，你干谁呢？我咋呢？你嗨，玩赖了这是。我怎么这玩赖了？那你不要玩赖，人家到这儿都不吱声了，你。不是，就是他说了，他也没吱声，我也没吱声，你吱声。那他不吱声就是不要呗。我奶最后10分惜败，又是一个不眠夜呀。我爷爷昨天参加老同事聚会去了，问我奶让他在饭店买点那个荷叶饼夹肉，这个你们有印象吧？就是很多什么私厨啊、小馆会卖这个菜，特别是老头老太太聚会的地方。但我爷爷不知道咋听的，给我奶买2张糖饼，他还问我奶呢，说你血糖那么高，要糖饼干啥呀？哎呦我的妈呀！我奶当时别说血糖了，血压都上来了。我爷爷给我打电话的时候颤颤巍巍的，言语当中透露着3分嘚瑟，说孙子开火吧，来活了。但是家里耳朵有毛病的不止我爷，我弟昨天把历史牙拔了，现在脸盘雀肿，眼眶雀青。我哥不知道咋听的，给做了一盘磨牙棒，我弟当时都懵了，说我他妈哪有牙可磨呀？后来我哥为了表示歉意，做了一碗菠菜丸子汤，我弟趁热喝了一口上牙汤，烫2泡，这顿饭直接宣布少一副碗筷了。最近这个莓果提拉米苏太火了，我们村刚通网，我才刷着，但我们村快递有点太性情了，我看人都手指饼干，我这个属于是断指提拉米苏。
完新买个大铁锅，我跟我哥都贼兴奋，就这玩意儿做饭才有感觉呢。做了个钢烤大鹅，最后拌了个沙拉，这沙拉里头放点牛油果和乌龙坚果，非常增香。来吧，酱酱来翻牌、合肉、粉蒸、真豆、沙拉、菠子、梅酥、大豆、蘑棒、卧尖。这个番茄排骨啊，纯素成菜。教程我打一下啊，但人和人口味不一样。我哥这种愿意吃点酸的，恨不得把盘都舔了。像不像走个珍珠啊？前两天有个哥们给了一只羊，我正愁咋吃呢，我爸贼激动。我爸说烤串儿啊，我爸最馋串了，但我打这才知道他已经半年没吃串了。他老觉着烧烤店也有掺假，就这羊只要不是当他面剃的，他就觉着总有刁民想害朕。我惊了，原来人类高度自律的原因居然是惜命。这天就在外面吃香，在屋吃就觉得不是那味儿，尤其是这串刚离着炭火时候吃是最香，再加上今天下点小雪，在家还吃了点路边摊的感觉。然后我之前不是说过加糖的羊肉串是最好吃的吗？雪天吃这口更香，而且特别方便，因为淡了可以加盐，咸了就直接加点雪吧。这串儿吧，就是中午吃的早餐。为了尊重这只羊，我们打算晚上吃酱羊蝎火锅。这羊蝎让他们剁的，这肉太厚了，我天！这个酱炒完搁锅里一压，下午睡一觉，晚上就能吃了。我爸贼有意思，他过年本命年，从头到脚现在穿的都是红。然后晚上吃就比较简单了，羊蝎锅已经吃上了，然后还有一盘手切羊肉。我哥拌了几个翠绿凉菜，咱也不明白为啥。完中午吧，就吃点肉，没吃主食。我看晚上都挺能造啊。这羊蝎管吃管天，吃的跟自助似的。最后下点面条，吃贼舒服。完雪越下越大，他们说别着急了，打扑克再走吧。打扑克这一块，咱说上我家来了，能没有点主场优势吗？给他就发微信，一下一家，看看，俩家，一样俩家。今天家里小辈儿的偷摸聚一下，为啥是偷摸呢？因为还有几个吃辅食的，我实在是不会做，所以就没敢喊。完，我买只螃蟹，我说让我哥模仿一下海鲜小哥，这服务也就是亲哥了。妈，要不是他自己吃，我感觉他姜都不带给我放的。完，我弟做了个紫苏牛蛙，他最近天天玩那个召唤神龙，但他玩的和别人玩的还不太一样。别人玩的我看多少都有点变化，他玩这玩意儿吧，怎么说呢？好像是永恒青蛙。完了，趁我姐来之前，我偷摸把芋泥馅调了。她要看着我放这么多炼乳，她一口不带吃的。哎，但你要不告诉她，她吃的可高兴了。然后清炒个虾仁，做个蜂蜜炸鸡，天使还是魔鬼让自己选吧。后来我觉得这样没啥意思，我说这芝士你自己定吧，你看放多少片。好家伙，他放的连面都看不着了。我说你个浓眉大眼的，怎么也投降碳水了呢？他说主要是身边那几个姐们都回老家了，再见面就是3月份了，提前半个月突击一下就行。老姐说吃饭不穿新衣服，怕崩人有点子，但我感觉呀，他他妈就是怕吃太多，把新裤子扣崩开。来吧，香香的玉饼、糍粑、风酱鸡、回肉、六段、青仁。布谷、芋奶、大螃。我今天吧就觉得我姐这个侧脸像谁，但我死活想不起来。再一个，好好观察观察他们。今天吃饭有人往幸福家庭群里发照片了，你们看看这几个人哪个面相像长了100多斤反骨？你还好 CP 呢？